搞错了，再来。这台11年的奥迪 Q7行驶了30万公里，现在终于是趴窝了。车主开去 4S 店检查，那边报价3万多。后面车主刷到我们的视频，发现我们漏气是可以维修的，马上把车开了过来。现在看我们如何帮车主高质量维修回去。这辆奥迪 Q7是一位开建材店的李老板开来的。车主说这台车已经陪伴他10几年了，因为做建材要和不少做工程的老板打交道，于是当年狠心花了70个就买下了这台奥迪 Q7。虽然这么多年早就把70个挣回来了，但还是不舍得把老车换了。现在车子只值个7、8万，没想到4公子店给大哥报价3万多，我们只要不到4公子店1/10的价格，就可以把2条减震都修复回去。现在的修理工不容易，今天有缘刷到这条视频，帮忙给修理工点个免费的小红心，感谢你的支持。如果你身边的爱车也有类似这样的情况，记得点赞、转发、收藏起来，帮助更多需要维修的人。